谈好出来就行了。还是那句话，不管用什么方法，好吧？就是排痰是吧？对，不需要额外的去下疫苗，尤其是抗生素，不建议，不建议，好吧？鼻窦炎会引起那个肺部那个支气管扩张再感染吗？不是，鼻他那个窦炎需要有的时候鼻治疗，子会上倒流。呼吸道的菌群菌落，尤其致病菌是可能潜在吸入到下呼吸道的，因为所有人实际上都存在潜在的这种吸入无吸，只是你治不治病，明白吗？所有人都是这样的，绝大部分人都面临这个问题，所以我们的呼吸道并不是无菌的，嗯，气道要吸气了，它就得开放，它就得开合，它就有潜在的吸入，它潜在的有这种上呼吸道的这种一些静止的菌进入到下呼吸道，但是你自身的免疫力好，它是不治病的。我这个回答能回答你的问题吗？我觉得你能理解了哈，但是不是绝对行，的。有点迷糊。我的意思不要去对应不要觉得上呼吸道就是鼻窦的事儿。嗯，但是我这个当地的大夫，他们有的会说鼻窦炎也会引起那个肺部那个感染，说是你要让我说是你这个。否定你呢，我真否定不了你。我刚才已经给你举了例子了。哦，还有个问题，我这个就是不咳嗽，平时不咳嗽，但是就是痰多，没关痰系很脏的，一喉咙就要清痰那种的。有痰，它就嗽痰，是的，不是那种剧烈的咳嗽。我能理解你的意思，你的咳不厉害，就是痰要嗽我能理解这对，个意思，没关系的没事儿，痰好出来就行了。还是那句话，不管用什么方法，好吧？就是排痰是吧？对，不需要额外的去下疫苗，尤其是抗生素，不建议，不建议，好吧？那这个黄痰都已经是黄痰了，还不需要吃抗生素吗？你真的要好好的看一看科普我们做了很多科普这种问题，看过我的科普视频吗？没看过，看过，真看过呀？真看过。因为我现在一打开，几乎都是你发的这些你知道扩张为什么？的那个知道为可什么吗？扩张的。就是因为你总在搜智库黄痰只是代表你的痰可能储留的时间长，可能会代表你有一些特殊的感染比如像铜绿一些定值，但是你未必是有可能代表你有急性的感染几种情况都有可能，但是你非得让我去根据一个痰的颜色去判断你到底是什么情况，就跟我掷骰子一样，或者跟我抽签一样，我不喜欢抽签，医生是客观的。要有证据的，所以说你需不需要用抗生素，一方面是你的症状有没有加重，当然有颜色是一些关键词，但是不是唯一的医生不是说你说个症状来，我就凭我的经验就给你治疗了是不允许的，这不符合医疗的规范，尤其是支扩吃抗生素，口服药也会过敏的，不要觉得没事口服药也有青霉素类的，也有头孢类的，也有过敏的我们不去举这个例子，我只是告诉大家要谨慎。当你有指征需要用药的时候，肯定是需要的，但你没有指征，不要去滥用抗生素。这个滥用抗生素这个问题已经说了很多年了，在我刚工作的时候就在开始讲抗生素的问题、耐药的问题、超级细菌的问题，这些年一直在去做中医也在去努力，对吧？很多的这种国家级课题都是在攻克这个东西，就是为了减少抗生素的应用。可是我们的生活中不光是人在用药，你知道吗？好的。实际上你在吃的很多的，在这种养殖业里面，它都是需要用，因为动物也会生病，也需要用药。所以说，我们已经在潜在的在会去摄入一些这种抗感染的药物所以说你就不要再去额外的去用了，对不对？有可能对于你，比如说你现在30多岁，也有可能等你到70岁就该出现抗生素的一些很多问题了，定制菌的问题、耐药菌的问题，很麻烦对吧？但是呢，可能是很多年了。好，还有疑问吗？谢谢。吃扩的问题不要没有了。焦虑，就是比如说紧张呀，对吧？想的比较多呀，很常见。你不要觉得你是那个唯一的，好吧？很常见。说实话啊，比你严重的病人很多，而且他们更焦虑，甚至有些病人需要去看这种专科，需要去干预，你还不至于，不至于年度随访，好吧？观察你的症状，主动排痰，把生活调整一下，白天多喝点水。然后呢，我们说白天呢，或者是晚上呢，找固定时段，你自己去总结什么时段排痰会好，排痰然后观察就好了，把饮食各方面弄好，油腻的少吃，辛辣的少吃，最好不吃增加蛋白的摄入。你必须要养成一个健康的生活方式，不要贪图一时口快说我这个很高兴今天去吃点烧烤，吃点辣就熬个夜去，它有可能就会导致你这种呼吸道症状加重。好，好吧？明白了。
啊。你需要做的就是要去认真的对待自己的生活，仅此而已，而不用去天天去想这个疾病的问题，更不要去想它的远期会发展成为什么样的情况。也许你80岁的时候真的就慢阻肺了啊，气窦受限了啊，也许你真的80岁的时候就有肺心病了，那你又怎样呢？80岁了，可能用上药，对吧？戴上呼吸机吸氧啊，又90岁了。好，嗯。关注我，带您学习更多呼吸健康知识。